等一下，你们不是想要试试看多批吗？你们可以拿1杯布拉提去当飞机杯啊，这不就好了吗？我本来是抱着不赶快来看，可能就观台的心态跟台的。现在这个内容是我万万没有想到的。那我有个问题，章鱼用生殖器插入算是性交还是手？我截图，我丢给他口看，我去问他，等我一下。早安，你好，我有个问题要问你，我觉得你比较清楚。我们的 Taco 跟我说性交大于手交，那我们感谢伟大章鱼神，谢谢，谢谢章鱼神。